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喺呢段影片入面，我哋將逐步教你點樣喺 Dell XPS 電腦上提取資料，無論係備份重要檔案定係轉移資料，步驟簡單易明。首先，你需要確保你嘅 Dell XPS 電腦正常運作，建議你可以先進行一次免費診斷，檢查系統有冇潛在問題，保持數據安全。第一步，將你嘅 Dell XPS 電腦開啟，然後連接外部硬碟或者 USB 隨身碟，確保儲存設備已經格式化並準備好接收資料。第二步，喺桌面上打開檔案總管，尋找你想要提取的檔案。你可以透過搜尋功能，快速找到特定檔案或者資料夾。第三步，選擇你想要提取的檔案，然後右鍵點擊，選擇複製。接着，轉到你連接的外部儲存設備，再右鍵點擊並選擇貼上。這樣你就成功將資料提取到外部硬碟。如果你發現提取過程中出現任何問題，例如檔案無法訪問或者系統崩潰，記得可以聯絡我哋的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唔需要自行攜帶電腦去維修中心。最後，完成所有步驟後，建議你進行一次系統備份，確保未來數據唔會丟失。你可以使用 Dell 提供的備份工具，或者選擇其他第三方軟件。如果你需要進一步的幫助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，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清楚明白所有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收費。讓我哋幫助你確保你嘅資料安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